我觉得其实女性的这个方方面面确实要做到很任性啊，然后甚至是这种到最好的一个阶段的这些女性确实都付出了很多才有今天的这些位置。我现在更拼啊，我拼的只是细节，对，因为就没有完美的事情嘛，所以我现在拼的都是我的细节的，我的工做得好不好，我的基底做得好不好。我曾经想过有时候就是这个死个性确实好像也没有办法这样子，就是有时候也不需要这样子妥协一下也挺好的呀，就女孩子嘛，对吧？可是我想想到最后好像这也不是自己的性格，我就最后就放弃了，就觉得我也没办法低头，我也不会为了任何的事情或人低头，那我何必呢？我从来没有靠过任何一个人，那我现在也不会比以前好搞，肯定是越来越难搞。为什么难搞？是因为我有能力啊，难搞是因为我有可以想出这么多的点子，我可以去实现它呀。如果我不难搞的话，我不就活成了跟十几年前出道的那个自己一样，那有什么意思？我看到了豁达，我觉得我的人生应该自己掌控，这是那个契机。没有什么来的比内心的自由更自由了。当你掌控了之后，你想做的任何事情的失败与成功自己都得受，那这个时候如果是成功的话，你就格外觉得甜了，因为你会觉得你看这是我自己愿意做的事情啊。那如果失败也没关系，因为谁没有失败的那一天。